Hello， 大家好，我是顾俊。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下中医光学50毫米 f/0.95 这支镜头。这支镜头呢是我所有镜头里面喜欢程度排在前三名的镜头。但是我拥有这支镜头已经小半年，使用次数却非常的少。为什么呢？是因为它是一支手动镜头，手动镜头就决定了我没有办法使用它进行工作，没有办法来使用它进行我的工作了。因为我的工作需要拍摄效率比较高，然后拍摄速度比较快，所以手动镜头呢就每一张拍摄的时候需要对焦，需要调整，所以拍摄速度会有影响，所以我没办法使用它进行工作。另外一方面呢，因为它手动镜头有时候你对焦的时候你觉得已经对上了，但其实它是跑焦的，你之后放到电脑上一看，你会发现它原来对焦没有对准，尤其是因为它是 f/0.95 这样景深很浅的镜头。第二个需要注意的就是它的重量其实非常非常重，以这个体积来说它的重量非常重，因为它是全是铁的，拿在手里沉甸甸的，放在包里更加是压垮你，如果你身上带的东西多的话。它这个做工让我想到了以前我们小时候用的一个手机品牌叫诺基亚，就是摸在手里手感很好，然后非常非常的重，然后非常结实，如果你碰到什么危险的话，你随时可以把它从包里掏起来，然后砸向你的那个抢劫的歹徒或者之类的，就反正可以用来防身，但重量真的非常重，如果你要带出去旅游的话可能没有那么方便。第三个就是它的画质没有那么的锐。那好多人会觉得就是说衡量一支镜头的好坏是看它的画质锐不锐，对于我来说这支镜头不是那么锐，对我来说没有太大影响，但是好多人会觉得这支镜头其实非常软。你在稍微有一点距离的情况下拍摄的话，你会感觉到它的画质是挺软的其实。所以如果你需要一支很锐的镜头的话，可能这支镜头不是那么的适合你。但对于我来说，它的优点也就是 f/0.95 这个光圈值真的是非常夸张，因为如果没有这支镜头的话，我想我可能这辈子都没有办法体验这个 f 值在以零开头这个是到底是什么样一种感受啊。所以我买了它以后我就不停地摸它，就是 f/0.95。以前莱卡出过一个 f/0.95 50毫米 f/0.95 的一支镜头，那支镜头口碑非常的好，但价格实在是太丧心病狂了，作为我这样一个屌丝呢，我就没有办法考虑把那支镜头买进来了。所以但我因为有一些装逼犯朋友呢是有那支镜头的，所以我体验过那支镜头大概是什么感受，当然没好意思多体验，因为毕竟是人家的镜头，你多体验了人家可能心里会不爽。所以 f/0.95 在这个价格上来说，如果你能体验一下其实是非常非常不错的，但是这支镜头的画质老实说跟那支莱卡比的话其实是有一定差距的，但价格上真是差距非常非常大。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支镜头老实说还是有一些性价比的，但是你要把它跟一些其他的自动对焦的镜头比的话，其实它价格也不是那么的便宜，而且作为一支国产镜头来说它价格非常贵。但对于我个人来说，因为我非常喜欢支持国产的东西，你可以看到我的视频里面有关于大疆的产品，然后我手机虽然我用 iPhone 但是我也有华为的手机，然后我没有买 GoPro， 我的运动相机是小米，虽然我不常使用它，但是我觉得小米运动相机的质量也蛮好的。就我非常喜欢支持任何啊，我以前用很多永诺的闪光灯，如果大家有需要买闪光灯的话，我推荐买永诺的，因为价格非常便宜但质量非常可靠。所以我非常喜欢尝试各种就是国产口碑比较好的东西。那这个镜头呢，这个中医光学f/0.95的50毫米呢，对于我来说是国产镜头里面表现非常非常好的，虽然它不完美，它其实是一支非常不完美的镜头，但是对于它的表现来说我个人是觉得非常非常喜欢的。我使用它大部分情况是我业余拍一些我自己没事想要作为休闲拍摄的东西，我觉得把它带在身上，不管是它的手动对焦还是它的改变光圈，它都有一种非常古老的那种感觉，就跟我平时工作使用的东西其实就非常不一样的。打个比方，你买辆汽车可能是日常代步用的，但你可能会想要有一辆汽车你周末开，就是有一辆不怎么昂贵的小跑车，像丰田86之类的这样的汽车，没有那么昂贵但是非常有乐趣，没有那么完美但是非常有它的特点的。这样这支镜头其实就是差不多意思的，它是一支不完美的镜头，也不是价格不是那么的昂贵，但它有它一些特点，还有很多你平时使用的镜头没有办法满足你的那些东西，在这支镜头上它可以满足你。所以
作为我个人来说，我是非常推荐它的，但是你个人对于你的需求来说，你能不能容忍这支镜头大部分的照片，有可能说句实话，你用这支镜头拍照的话，有可能一半照片都是糊的，你在相机上看可能没有问题，但你放到电脑里导入以后，你放大看，可能有一半甚至于一半更多的照片其实是糊的，就看你有没有办法容忍这样的一个结果了。对于我来说，因为不是拿来工作的话，那些照片是有就有，没有就没有，即使是有点糊我也是可以接受的。所以对于我来说，我是非常推荐这一支镜头的，但是因为我本身就是非常对国产的东西非常有倾向，我就非常喜欢购买国产的一些比较好的东西。那这个可能我就是比较主观，我不是那么的客观评价这支镜头，所以如果你想知道的话，就这个就是我个人的观点了。当然你可能会想啊，你怎么视频放到现在了都没有插一张图片在里面。对，我就是一张图片也不插，因为网上上传了以后图片压缩的其实非常厉害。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在下面留言给我，我可能会在简介里面到时候更新，我把一些拍用 f0.95 这支镜头拍摄的照片呢上传到网上，跟我之前一个视频一样，我上传到网上，然后我把链接更新在那个下面的简介里。所以这就是我对这支镜头的评价了，我觉得非常好，是我喜爱程度排前三的镜头，我经常会没事哪怕拿起来摸一摸，哪怕拿起看一看，0.95 有没有搞错？0.95，对啊，你看一看你就感觉非常激励你前进，好吗？对，就是这是一支这样子镜头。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然后你可以关注我的微博，然后有什么问题，如果有什么想知道的，你可以在微博上面留言给我，或者是有什么想看的视频、想了解的东西留言给我。当然我做这个测评或者是这些介绍心得的话，我只能介绍我自己有的这些东西，我好多东西我是没有，那我就不好意思，我就没办法介绍给大家了。如果我没有使用的东西，我也一般也不太会评价，哪怕我在网上看到过它的一些，因为网上看到的东西并不是说都不准，但也不是都准，所以如果我个人没有使用过的东西，我一般不会再发视频跟大家介绍是怎么样的情况。如果大家要想看一些评论的话，可以去看一些比较专业的大的网站的就是测评结果。好，这就是今天的内容了。订阅我的频道，然后关注我的微博，然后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然后如果有朋友也感兴趣的话，分享我的视频给他们。好，谢谢大家，拜拜。